我的这只白色的 PS5 手柄又坏了，为什么多加一个"又"字呢？这只手柄是国行 PS5 自带的那只，好像用了一个礼拜吧，这个 X 键就不回弹了。之前还发过视频，走过售后一个礼拜给我换了一个新的啊。现在是6月份，出了一个严重的问题，有多严重呢？昨天晚上我用这只手柄还玩得好好的。一共3格电，还剩2格电，我就把它放在这个上面充电，非常自然的充电。这4个月我一直是这么用的。我这个充电底座是索尼原装的，自带的。但是今天下午我一把它拿起来，按照正常的去开机，但是它点不亮 PS5 不听它的话了。后来我又用它自带的数据线连 PS5，也没有效果。然后再后来，我用牙签儿去捅它后面的这个小窟窿眼儿，复位键说是3秒到5秒，后来我都捅了15秒了，它还没好。捅这个复位孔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一个更为严重的问题，那就是这个区域啊，它是温热的。我的手怎么说也得有36、7度，盲测40度加。发现这个问题的时候是3、4点吧。现在是6点了，这3个小时它一直是温的，很有可能今天上午它一直是温的，那这个问题就很严重了啊！下午我还把它充了会儿电，我感觉那个温度比现在还要高，我还给 PS 售后客服打了电话，我问他这个会不会爆炸，或者会不会这种自燃呢？到时候真要是烧坏了就说不清楚了。后来客服跟我说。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接到这种情况，还没有类似的情况发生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走售后呗，这就是买国行的好处啊。因为这只手柄是主机自带的，所以要提供主机的发票，还要带上主机的保卡，自己送到售后服务点。北京是在东方广场，之前去过一次。他那儿收了之后，大概1个礼拜左右可以去拿那只新的 PS5 手柄。只要是在1年之内都可以，我这只手柄应该能白嫖到2023年的1月底，还有半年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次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我准备下礼拜给他送修，到时候看看有什么新的反馈，再和大家分享。以上就是本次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希望能帮到你，欢迎关注小白宝箱，我们下次见。还是有2个手柄更保险吧，虽然一个人玩，但是有一个作为备件。一个坏了，不耽误玩儿。拜拜。